3w.wlcq.cc。今天我们来给大家讲一下最新版的微软云语音。首先，我们来打开唐毅批量剪辑软件。我们的最新版本是 29.2.2 版本。然后的话，我们最近更新的功能主要是故事影视剪辑解说。之前的功能的话都已经全部更新完毕了。我们现在做的是这一款功能。这款功能的话已经开发完毕了。现在我给大家演示里面的最新版的微软云语音、微软云配音。因为最近微软云配音的话，他们官方更新了，所以说我们也随之更新了一下，让大家继续的深度的了解一下微软云配音它这个配音效果。首先，我们分为两大类，第一个是女生，第二个是男生。女生和男生的话，主要是分为这几种不同的领域，给大家找了一些这个案例的这个声音案例、文案案例，让我们来试听一下。首先，我们先讲一下微软云语音的整个配音员有多少个，总共是303个。国内的这个配音员的话20多个，内陆的话就是有18个，18个差不多。然后的话，我们先听一下这个女生的。首先，我们找一下这个美食类的文案，我们用这个配音员小严，我们选中这个小严配音员。小严的话是在第15个，我们点击开始试听。我们来听一下声音。这个找一些帅气的牛肉，把它们摔成丁，撒一点点盐、黑胡椒粉、料酒。好，这里的话它其实是可以改变整个配音的速度的，还有这个配音的语调。然后我们再听一个娱乐类的。然后我们把文案放在这里，娱乐类的用小小。第6个，我们点击试听一下。他是杨幂手下最强大将，凭一己之力将国家级4项大奖一网打尽。好，这是娱乐类的。下面我们再听一下影视类的，选中文案，我们来试听一下。影视我们用小莫。这个女人好心机，挽起自己的胳膊竟然有个很深的牙印。原来千姐怕自己出轨的事情暴露，竟然对还活着的家教做出这种事。好，这是女生的影视类的。然后我们再听小说类的，用小轩。这里是建议大家用这种配音员，当然也可以选择适合自己文案的。老爹大伯连忙给他问好，我也被老爹叫着恭恭敬敬地对着他鞠了一躬。好，下面我们看书单，用小陈配音员。四弟花开这本书中有这样一段话：当你放下成见和伪装，不再焦虑和需求，你的内心才算真正的敞开。好，下面我们看一个恐怖类的，用小秋。好，点击开始试听。男人怒不可遏，他就算死也要拉上这个房间垫背。这是一个用一生去逃避责任的男人。好，听完女生呢，我们在这里插一句，这个微软配音的话，它是可以免费用的不管你是Win7还是Win10，这边都是兼容的。免费版的话，它一样也是可以用303个配音员，这里大家不用担心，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大家都可以用，也没有这个市场的限制。这个是我们唐毅这个独家的。然后我们再听一下男生，听一个激情的这个主要是用于播报赛事，比如什么比赛之类的。这里的话我们用云键，可以理解为主要是这个健身之类的，
我们这里其实还可以选择这个说话的风格，比如快速且充满活力的播报赛事。整个人宛如流星赶月一般，朝着落星辰疾飞而至。好，再听一下纪实类的云阳，这个的话可以理解为国内国外的一些那种视频，或者说动物世界之类的纪实，或者说描述一些故事或者民间发生的事之类的。这里的话我们用云阳。群体生活意味着更多的狮子要参与捕杀猎物。这次是头油猪，他们对狮子提供的食物并不多。可以听到这个声音非常的官方，和平常看的动物世界声音应该差不多，这个声音还是比较好的。然后我们再看一个书单，男生的书单，这里的话我们采用云溪的声音，云溪这个声音比较火，也是比较受欢迎的。看了这本《黄金城》，最让我印象深刻的还是西安人。这是一部连配角都精彩绝伦的小说。好，然后我们再看故事类的。故事类的就是属于这个故事专业户云野，这个配音员是专门就是配故事类的，大家一听就知道了。这个女人好心机，挽起自己的胳膊，竟然有个很深的牙印。原来千姐怕自己出轨的事情暴露。好，这是云野的。然后我们再重点讲一下云溪。云溪这个声音非常受欢迎，它不只可以配我们刚才的书单比如影视的、动漫的、小说的一切大家觉得适合自己这个文案的声音的这个声音这个场景的，都可以用这个云溪。除此之外呢，我们还可以选到每个配音员之后，我们可以调节他的说话风格，比如他此时这种文案，他是生气的，还是温和的，还是说沮丧的还是严肃的等，都可以去调节。比如云溪，这里有紧张还有亲密，还有悲伤，还有正式的语气叙述新闻舒缓悦耳的表达都是可以的。除了说话风格之外，我们还有角色扮演，比如我们这个小轩角色扮演有老年男、老年女，这里的话其实是指的他的这个音色的沉重还是这个尖锐，并不是说年龄上的差别。我们可以听一下。这个女人好心机。好，这就是小轩在老年男这种状态下发出的声音。再听一下老年女。这个女人好心机。可听到这个就有点尖锐的。我们再看一下青壮年男。这个女人好心机。好，这个区别不是太大，我们直接听到男孩。这个女人好心机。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一个配音员他可以配出来无数种不同的声音。可以听一下女孩。这个女人好心机。所以说这里的话可以进行的去调换不同的风格。其次的话，我们还可以调这个配音的语速以及配音的语调。语速的话很简单，就是说话的快慢。语速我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女人好心机。变快，然后还可以变慢。这个女人好心机。然后除此之外的话，我们还可以调语调。语调什么意思？大家可以理解为把你这个声音动漫化，比如这个女人好心机。所以说大家通过语调就可以感觉到这个很熟悉，因为在很多个场景中他们做视频的时候都会用到这种调语调的情况。就比如你可以把你的声音给模糊掉，就是语调。这个女人好心机。再比如发出一些怪物的声音。这个女人好心机。它就由女士的声音变成男的声音了，再往下调。这个女人好心机。对，所以这就是一种特效的声音了，就是语调在这里就是显现的作用非常明显。再重重强调一下，我们的微软语配音是不需要付费的，也不需要任何设置，
也不需要大家去获取参数，点击一下免费版即可使用。好，这是我们唐艺全网独家的一个功能，不需要大家去那么麻烦的去设置。好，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